魏无羡了一声。江澄又道：“而且还没有那个凡人的发情期，何以感情，对吧？”魏无羡用勺子翻了翻自己碗里面的米饭，说道：“江澄，我不是贝的，我是一个 omega。”然后怕江澄不信，他又重复了一遍：“分化成的一个 omega。”江澄一听，拿着筷子手差点没有握住，有些不可置信地说道：“你说什么？”魏无羡呼出一口气道：“我是 omega， 确实是。”江澄问道：“你各项体质检查的不都是一个 alpha 吗？再不济也就是一个 beta， 你怎么会是一个 omega？” 魏无羡有些无语地摊开手掌说道：“我也不知道，算了，这件事情你别告诉别人。”江澄点点头道：“放心吧，我肯定不会告诉别人的。但是你现在不是和蓝忘机一个宿舍吗？”魏无羡了一声。江澄脸色有些复杂，说道：“人家蓝忘机可是一个高级的 alpha 啊，你一个 omega 是不能和 alpha 在一个宿舍的，你知道吗？”魏无羡不在意地说道：“我知道啊，那又怎么了？只要我不说，谁知道我是一个 omega？” 江澄道：“蓝忘机不上报学校吗？”魏无羡摇了摇头，说：“不会，我和蓝湛协商好了。”江澄停了一会才道：“蓝忘机同意了。”魏无羡点了点头。江澄轻轻地吸了一口气道：“魏无羡，你可要注意点，毕竟蓝忘机真的是一个等级特别高的一个 alpha， 然后他既然愿意包庇你一个 omega 的身份，不上报学校，那肯定对你有什么图谋不轨，你小心点。”魏无羡不在意地说道：“不会吧，蓝湛才不会这样。”江澄也懒得说那么多了，只是说道：“总而言之，你小心点就行了，自己留个心眼，别傻傻的啥也不知道。”魏无羡应了一声，依然没有把江澄说的话放在心上。一下午加一个晚自习的时间，魏无羡都没怎么和蓝忘机说过话，蓝忘机依然是平常的样子。魏无羡有什么问题会问，但是绝对不会多说一句话，因为魏无羡怕他一说话，脑子里又会想起蓝忘机的信息素的味道。不得不说，也不得不承认，蓝湛的信息素味道是真的好闻。蓝忘机和平常也没有什么异样，就是感觉更冷了些。晚自习的时候，天气已经灰蒙蒙的一片，看起来要下雨，同学们都没有带伞，所以一下晚自习他们几乎都跑到了宿舍。魏无羡和蓝忘机就在后面慢悠悠地走着，路上魏无羡也不吭声，蓝忘机也不吭声。等他们一到宿舍，外面一下起了雨，还伴着阵阵雷声。魏无羡这个人吧，从小到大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是怕打雷。一打雷他就不关灯睡觉，必须得开着灯。但是这次是在学校宿舍里还有蓝湛，总不能说要把灯开一晚上吧，再说了学校也不允许。所以魏无羡只能祈祷下雨就下雨吧，别打雷了，下多大的雨都没事，因为他还挺喜欢下雨的，最起码明天早上不用跑操了，但是别打雷了。如果打雷的话，他一晚上真的要睡不着了。魏无羡躺在床上翻了个身，看着蓝忘机说道：“蓝湛，同桌。”蓝忘机了一声，道：“怎么了？”魏无羡笑着说道：“我先不去洗漱了，你去洗吧。”蓝忘机了一声。等蓝忘机进了浴室之后，魏无羡还躺在床上，看着浴室紧闭的门，心里就不知道在想些什么，就看着床板出神。忽然一阵雷声响起，魏无羡猛地打了一个颤，默默地往被子里面缩得更紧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房间里的灯啪的一声灭了，整个房间陷入了黑暗之中。魏无羡紧紧地抓着被子，朝着浴室的方向喊了一声：“蓝湛，停电了。”浴室的门过了一会才打开，蓝忘机走了出来，正好听见魏无羡的这句话，于是应了一声：“下雨了。”魏无羡在黑暗中点了点头，说道：“那我们快睡吧。”蓝忘机回到自己的床铺上，又了一声，就当回魏无羡这句话了。空气中又陷入了一阵诡异的安静。就在蓝忘机快要睡着的时候，魏无羡的那个方向响起了窸窸窣窣的声音。过了没多一会，魏无羡的声音就响了起来：“那个蓝湛，我有点害怕打雷，我能不能今天跟你睡一个床铺？”蓝忘机问道：“你说什么？”魏无羡似乎是有些不好意思，道：“就是我打雷的时候自己睡不着。”蓝忘机停了一会才淡淡的说道：“来吧。”魏无羡一听，立马就笑了起来，抱着自己的被子挤到蓝忘机的那张床上。忽然间魏无羡感觉安心了不少。魏无羡躺在床的里面，
裹紧身上的被子，小声说道：“蓝湛晚安。”说完就闭上了眼睛。过了好一会，黑暗中才响起蓝忘机有些低沉的声音：“晚安。”蓝忘机现在非常的后悔同意魏无羡和他一个床上睡了，自己就不应该心软同意这个有些无理的要求。魏无羡睡觉不老实，他睡着了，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做了什么，但是苦了人家蓝忘机了。只见魏无羡的手和腿几乎全都搭在蓝忘机的身上，然后脸几乎埋在蓝忘机的肩膀上。蓝忘机察觉到了之后，不怎么自然地动了动，他不习惯和别人有过多亲密的接触，而且他从小到大几乎都是一个人睡的，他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刚刚就同意了魏无羡和他一起睡。忽然，温热的呼吸洒在蓝忘机的脖子上，蓝忘机身体一僵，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他把魏无羡的手和腿掰到了一边，然后自己轻轻地翻了个身，背对着魏无羡，闭上了眼睛。谁知道还没过多久，魏无羡自己又贴了过来，整个人从后背抱住了蓝忘机，就好像抱着一个树袋熊一样。蓝忘机睁开眼睛，又把魏无羡往床里推了推，也不知道魏无羡睡觉必须要抱点什么东西才能睡着，反正不管是之后蓝忘机怎么推魏无羡都会贴上来，不是抱着蓝忘机腰和胳膊，就是把腿搭在蓝忘机的腰上，反正就是不松开。蓝忘机被他搞得出了一身的薄汗，低声喊了一声魏婴。魏无羡睡得香甜，听到有人喊自己的名字，迷迷糊糊地了一下，然后居然又蹭了蹭蓝忘机的肩膀，又沉沉地睡了过去。蓝忘机彻底的没招了，只能再一次把魏无羡推开，然后起身下了床。外面的雨还在下，雷声也还在打，又想起魏无羡刚刚抱着被子问自己能不能和他一起睡的时候，至今想不明白自己为什么就同意了呢？然后就找到电源开关，试探性的一按，发现已经来电了。蓝忘机看了一眼床上的魏无羡，然后就起身进了卫生间。蓝忘机简简单单的都洗了个澡，然后看了看时间，发现已经12点了，他还从来没有这么晚睡过。他又不能把魏无羡喊起来，让他回自己的床上去，而且照着魏无羡的这个样子，估计也喊不起来。可是自己又没有睡别人床的习惯，这让忘记有些烦躁地叹了口气。等他回到自己的床上，发现魏无羡已经快从床上掉下来了，几乎大半个身子都在床的外面。蓝忘机没有办法，只能把魏无羡抱起来放到了床里面。